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宽。我的头发是不是太长了一点啊？觉得夏天到了，这个头发长得有点热，有点烦啊，可是又舍不得剪。你们有什么推荐的发型可以让我去尝试一下的吗？这个周末啊，是不是都在下雨？那是不是在下雨的时候就会懒得出去买东西？没错，今天要介绍的东西呢，就是你在 Costco 美式大卖场里面不需要出门又可以轻松吃得到的高 CP 小物啦。那今天总共要推荐的有两样东西哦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的这个 Riz 的烘焙薯片。那为什么它叫烘焙薯片呢？是因为它号称哦，它号称它非油炸。为什么会特别注意到它呢？因为像我在 Costco 之前有吃过一些多利多汁啊，或者是一些卡拉木酒，吃完一整包之后就是分摊吃，但是只要一吃必长痘痘。我在想呢，可能是它里面的含油量太高了，就导致我这个敏感性肌肤呢吃了会很容易的爆痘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它买来的那个大包装，应该看得出来了，我已经吃了两份了吧？你看它这里有写最佳产品，然后这里又有写非油炸香酥够味。那为什么我会想推荐这款呢？是因为应该有很多人跟我一样哦，吃那个过油的东西很容易就会长痘痘。那这个东西呢，我吃了两包，就是打开一定会把它吃完哦。那我到现在呢，都还没有任何长痘痘的迹象。哎呦，哎呦。所以啊，我就想要把这个推荐给正在看影片的你们，希望可以解决到你们这些敏感性肌肤的困扰，因为你们的感觉我非常的懂啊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把它打开哦。来哦，开哦！它里面就是这样子，大概这么多，大概有六七八分满吧。去美式卖场买东西的好处啊，就是它的东西都不会让你觉得在买空气。怎么每集你都要来凑热闹啊，兄弟？其实我前面吃过两包了，我是觉得真的不错，所以才来拍。但这个薯片呢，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有没有？它的是有一点波浪纹的，就是真的很像烘焙过的这样。它这个是洋葱口味的，就是味道明显的比较重。简单来说就是比较咸啊，我这样讲应该是很抽象，但是我们可以拿品客来比较，我觉得它稍微比品客再咸一点。这可能适合给喜欢吃洋芋片，然后又怕太油，一次又怕吃太多的人，我觉得这个很适合你们。这个真的很刷出来，因为平常我在家边吃边看电视，不知不觉就会把一包给嗑掉了。你们不要只看着我吃啊，给你们吃，要吗？要吗？来，不要啊，不要、啊，我有给你们吃啊，你们不要的哦，不是货。再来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这个 CJ 的凉面，应该说 CJ 的冷面，它跟凉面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就是它是要泡冷高汤去吃的。这个还没打开，所以我还没吃过。不过我在网络上面已经看到很多很多非常好的评价了，希望他们不要骗我。它里面的话总共有四包面，然后四份高汤，这个的话有四包，这面有四包，然后这个是应该是他们的冷要泡冷面的高汤吧？这高汤也有四包。反正就是什么都四包啦，这个也不知道什么酱，应该是黄芥末酱，这个也四包，一次就是四份，一大包里面呢就是四路啦，好不好？那这个呢泡法很简单，就是你要先把这个面用热水给泡开，因为它现在是结块的，一块一块的。泡开之后呢，再把里面的面捞到另外一个碗里面，再用高汤冲下去，再加上调味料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把它泡开吧。那我们记者现在回到摄影棚现场哦，这个面呢是我刚刚去泡热水已经泡出来了，它里面还是掺杂着一些热水。然后我现在要把这个面捞到另外一个碗里面。感觉蛮好捞的。好，那这个先放旁边。好，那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面本身哦。它面本身是长这样子的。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它的面本人。它的面闻起来有一种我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的味道，我也不知道是好还是不好。总之呢，我们先加入这个高汤吧，冰冰凉凉的高汤。它高汤的量比我刚刚那个热水还多哎，哇，好佛哦，太佛心了吧。然后加入这个他们的调味料，哎，这是他们的调味料，有人看得懂韩文的吗？可以翻译一下他是说什么吗？说不定他是防腐剂，然后我就把它加进去了，不太可能吧？哦，这闻起来有点像黄芥末酱哎，wasabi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调味完成了，要准备把它给拉一拉，拉开之后就可以来食用我们的 CJ 冷面哦，好期待哦，很期待它。吃起来的感觉是什么？我现在闻又跟刚刚的味道不太一样了哦，现在闻起来有点像日式料理的那种感觉。它不是韩式冷面吗？来，我们来吃吃看。它的面吃起来是那种 QQ 的，不知道是不是我泡的时候太快把它捞起来。不过这个东西应该是因人而异，你们想吃烂一点就泡久一点。像我是没什么挑的，可以吃就好。然后我刚刚说那个黄芥末酱，
表现得非常的亮眼啊。你吃进嘴巴之后呢，完全就是那种酸酸辣辣的那种感觉，就是有点像 wasabi， 然后你吃进去，但是它没有像绿色那种 wasabi 那么呛，它就是个黄芥末，好不好？这个面有越吃越好吃的感觉，我觉得不错。可是我个人是认为，如果它这个高汤再冰一点会比较好，你们可以试着加冰块。真的有越吃越好吃的感觉，哎呦，不错哦。那今天介绍的这两样东西呢，都是属于比较重口味的，像刚刚那个薯片，有没有被我放旁上面那个薯片，它是属于重咸的，对，它的调味料是属于比较咸的。如果喜欢吃薯片又爱吃咸又怕长痘痘的人，你们可以去买这个，我觉得不错啦。再来呢，这个冷面呢，我觉得这两个比起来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吃这个薯片，可能是我本身比较喜欢吃洋芋片的关系。但是这个冷面本身是好吃的，我觉得不错。只是冷面的 CP 值跟薯片比起来是略显有点不够，毕竟呢，看也知道我是个宅男嘛。宅男的特征呢，就是喜欢拿着薯片看着电脑，对着电脑屏幕发呆啊。总之呢，如果你们下次去 Costco 不知道买什么的话，可以试着买这两个东西来吃吃看。但是我要先说，好不好吃呢？我觉得不错。但是你觉得好不好吃呢？我就不敢跟你保证啦、啊。毕竟这种东西呢，有人觉得好，就会有人觉得不好，很正常嘛。所以呢，你们如果吃了觉得不喜欢，千万不要来怪我，冤有头债有主，下次不要再买就好了。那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你们有没有发现最近我发片的频率非常的高啊？大概两天就一部了吧，是不是该为我鼓个掌啊？好，没问题，你们的鼓励我都收到啦。那如果喜欢影片，可以帮我按个喜欢并且分享，那不要忘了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。我们下次见啦！如果你们有什么 Costco 的口袋名单呢、啊，记得要分享给我哦，拜托你们。